次有个记者就为难韩哥，就说你跟何炅到底谁是湖南台的一哥？汪涵马上就说，当然是何老师是一哥，我是他大哥。这个回答就是第一，就是给足对方面子，另外一个也把双方的这种亲密的身份讲出来，是他的那个回答，我觉得就是大家可以学的，太厉害了，这是教科书式的回答。刚才杨迪这个问题他要怎么答会比较漂亮？你是一哥，韩哥是大哥。韩哥这么说可以，你这么说就好了。你瞧不起的。不是，重点是我又没问我们俩谁是一哥。不用问，你是一哥，他是大哥。就现在只能这样，就是你现在自己制作了一档节目。怎么又到我了？你现在制作了一档节目，然后投资人说我们有一笔钱可以请到你觉得最优秀的主持人。我去烧火去了。跟你搭？跟我搭。对，韩哥和何炅他俩都挺合适的，你要选谁跟你搭档？完了，你来说。咋说啊？你这么说很简单，你就说这还不简单，我能不能贴钱让他俩一起做？我不能呀。怎么贴啊？这不请你们了，我自己拿着跑了。